Hello，大家好，下面为大家录制一首麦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喜欢的宝宝们可以点击转发加评论。烟雾过滤香烟，键盘触碰指尖，好想回到相遇那天，但却只剩照片。当你化成了蝶，当我不做云姐，当我无奈做了魔仙，你却不辞而别。不辞而别的爱，只留下了伤害。我以为我不会败，不会败得那么快。为你做了魔鬼，为你此生不悔。我曾为了你的美食，甘愿一世做傀儡。你我中年不遇，感情无法继续。你曾说的最后一句，竟是别再联系。你那冰冷面孔，让我如梦初醒。想起你曾经的背影，想到全身发冷。为你写的笔记，为你写的日记，为你凝眼那场戏，我只能用心回忆。是我太过认真，不想放你高飞，在这落魄黄昏，你却华丽转了身。我只是个小丑，不配把你拥有。现在我要为你死，我吼到全身发抖。你就像是气球，渴望天空自由。我想对你有所挽留，你却不想回头。你已离开了我，记忆无法去抹。你就像那紫色烟火，短暂难以割舍。想着你会出现，见我最后一面。每次想到说句抱歉，永远不再相见。时光是否倒走，光阴能否回首？难道因为我太丑，才会走岔路口？终于看淡一切，看清你的世界，就让这最后一夜把爱火全部熄灭。这是一首感情麦，希望宝宝们可以喜欢。喜欢的宝宝们可以点击转发加评论，记得关注我，我是瑞瑞。直播时间4318-6068，希望宝宝们到时候来看我。